今天我们讲一个语法，什么什么可毕竟什么什么，可毕竟是两个单词，可意思是可是，但是表示的是转折的关系，毕竟的意思是事实上，事实上是这样，表示的是转折。那么它的毕竟是一个副词，强调呢原因和特点，强调这个事情的原因和特点。那么它的意思是充分肯定重要的或正确的事实，意思是虽然这样，但是事实上是这样的，不一样，转折的关系。好，我们举个例子，这件衣服不错是不错，可毕竟8000多块对我来说太贵了。不错是不错，意思是好是好啊，这件衣服很漂亮，可是事实上8000多块对我来说，我是这个对象，我觉得8000块的衣服太贵了，虽然漂亮，可是事实上8000块原因，那么它的原因和事实是8000块太贵了，所以我不会买。第二，这个房子呀，小是小，可毕竟是我自己的家，我已经很满足了啊！我买了房子，这个房子虽然很小，但是事实是，这是我自己买的，我自己的家，我自己满足啊！事实是这样的。第三，虽然他不是故意的，可毕竟做错了事，应该受到批评，受批评，被批评。哦，这件事情他不是故意做错的，可是强调这个事实，事实就是做错了，虽然不是故意的，但是还是要被批评的。好，第四个，虽然他是外地人，可毕竟在这儿生活了几十年，对周围一切都很熟悉。好，虽然什么什么，但是什么什么，虽然他不是本地的，他是外地的，可是他在这儿生活了几十年，20年、30年、40年，好像本地人一样了，所以对周围的一切，一切就是全部都很熟悉啊，虽然是外地，但是呢，事实是他在这儿已经生活了这么多年了，所以呢，他非常的熟悉。好的，今天我们讲的单词什么什么，可毕竟什么什么，是一个转折的关系，虽然但是的意思。那么这里强调转折的事实和原因是什么？好的，今天的内容您明白了吗？